Hola a todos, ¿cómo estáis? Me llamo Luis. 大家好，我是 Luis。那今天想要跟大家聊聊，这一阵子我在 Amazing Talk 上面遇到的一些事情等等的，以及一些小技巧给同学们怎么继续练习西班牙文。顺便，我想要更新我的那个 Amazing Talk 页面的自我介绍，好，我就会利用这一部影片了。OK， 那给新同学们。给还没有上过我的课的人来看这部影片的介绍。我先简单说一下我自己的背景。对，我是在西班牙巴塞罗那长大的。那从很小很小很小的时候就过去了，所以基本上我是母语者，西班牙文母语者。那我是有很正统的西班牙腔。OK， 那当然我的课程内容，可以依据你的需求会帮你客制化你的上课内容。当然我会比较强烈在口说这一块 ，OK， 我教口说教的比较好，然后在文法上面的，因为是这样子的，我是一个比较重视自然学习法的一个人 ，OK， 我并不会像很多其他的，不要说其他老师，很多台湾教育 ，OK， 台湾教育它其实是比较偏向说，哦，你要背很多单字，你要去理解非常非常多的文法，对吧？但是其实这样子会有一个状况。就是当你会很多文法的时候，但是你不会口说，你学这个语言到底是为了什么，对吧？你了解文法，毕竟我的观念是这样子，你学习一个语言基本上不是为了考试吧，你学习一个语言基本上是为了能够跟人家沟通，跟人家讲话，对吧？那沟通讲话这件事情当然就是要你的口说跟听力咯，这又也就是为什么我很加强在这一块上面。当然，如果你是要考这类的同学，我会用我的方式，我有一些教科书，我有一些步骤，跟着我客制化的步骤走，基本上你的这类不会有问题。OK， 好，那除此之外，我还能够给你们什么样子的资源？有些人，有些学生，当然新学生，不是所有人都看过我跟我老婆的 YouTube 频道，对吧？对，那其实我们会有提供 YouTube 频道，我平常每个礼拜天也都会更新一集新的 podcast， 然后有时候会讲中文啊，大多数的时间都会是用西班牙文，然后可以让你们去练习听力，然后也相同的会给你们文字稿，让你们在听力还没那么成熟的时候，你们可以去用搭配我的文字稿去边听边看。对，那其实 除了这些，我会给非常非常多的课外的资源。OK， 无论是 YouTube， 无论是 Podcast， 我会设计一些小游戏给同学玩，简单的习题测验等等等等等的，都是我不定时会发给同学的。以及甚至有时候真的有同学需要一些文法上的解说的时候，我会为了这个文法的内容，我会专门再重新编辑一下，让同学去了解去懂。对，但是我有另外一个概念，我有另外一个想法，就是其实这一点会回到上面一点点的关于台湾的教育，对吧？好，那台湾的教育其实都是以文法来代替口说，就是你好像要文法很好你才能够口说这样子。其实没有，我的方式是怎么样子的，我的方式是让你以口说跟阅读优先，再来是文法。为什么这样说？一来你去想想看，当你阅读的时候，你阅读一篇文章，其实那一篇文章里面满满的都是文法，一开始你会看不懂，没问题。但是我常常跟同学讲说，你今天拿一本小说，好比说哈利波特任何一集小说，你有办法把这一本读完，我跟你说你差不多有 B2 了，你可能就接近 B2 了，但是你到底要怎么看这一本以及了解这一本，你会去边查单字，你会去边查你所不懂的东西。那文法怎么办？其实这里面的满满文法结构，如果你真的看完你懂了的话，其实这些应该说你会自然而然会去运用它了，就是它就是一个规律，你的大脑已经习惯这个样子了。所以我比较不强烈，不会推荐说哦一定要文法多强，一定要把文法学到怎么样子的程度。那我也老实说，我觉得西班牙文的文法其实没有这么难 ，OK， 其实真的没有这么难，而是因为有很多老师，他们只会这样，这是一个概念。有很多老师可能不像我们母语者，他们也是在台湾学习西班牙文的等等的，那也教了很久了，所以
老师怎么教他们的，他们就怎么教你们，对吧？他们没有真的去细想说，其实这中间有一些小技巧、小关联性等等，它可以，它有一定的逻辑可循，它可以把这些东西给变简单。其实他们没有去想过这个。那我有整理出一套逻辑、一套系统，好比说动词变化，大家都知道西班牙文动词变化是最难搞的一件事情，对吧？但是其实我整理出一套动词变化的系统，让你怎么可以快速的掌握动词变化的规则、原则以及应用。其实很简单的，只是真的没有，很少啦，不要说没有，很少老师去真的细想过这些动词变化，他只会叫你说，来，这个是怎么样，你就是去硬背；这个怎么样，你就是去背。那 OK，背东西当然就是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。但是我也会教你们一些小技巧，怎么样不去死背，怎么不是一直在那边罚写啊？那我觉得这个是我觉得蛮没有用的一件事情，因为你看我们在国中、高中在背英文单字的时候怎么背，就是一直写、一直看、一直写、一直看，然后你可能哦今天背下来，但是我跟你讲过2天、3天你又忘了，对吧？没有错吧？大家应该都有这样子的经验嘛。对，那但是我会教你们一些小技巧，到底要怎么样子去背单字、去看单字，用非常轻松跟简单的方式。其实要学一个语言，你不外乎就是多看、多听、多念。多念，我不是指说哦，你就是要把课本拿在你面前，然后一直念，一直猛背那个文法，不是，而是真的用嘴巴念出来。OK，关于等等的这些小技巧，其实这样子就能达成你一些。自然学习法的方式，而且这个是我该套一句我的同学们，我的一个学生讲，他说这个真的很邪门，就是他真的也是从一开始，真的听力绘画都比较差的状况，然后他就是每天听我的 podcast 重复听，然后等等等等的，一直到这样子，现在已经过了3、4个月了，他突然发现。某一天，他就突然发现，哎，老师，你现在说的，无论是 podcast 还是 YouTube，你讲西班牙的时候，我都听得懂嘞。但是他也没有很刻意的去，很努力的在好像在背什么，没有，他就是真的就这样子用自然的方式就把它学起来了，然后突然某一天就听懂了。对，那你说老师真的要等到3、4个月吗？我会说不一定，每个人的吸收程度，他的能力是不一样的，所以。也当然，你课后复习多少时间，这个会决定你的速度。这个像，我打个比方，我最近有在教2个小朋友，OK，2个小朋友，你说哦，很小，学习力很快，然后他们其实才9岁、10岁，然后也是一口很好的中文跟一口很好的西文，不，很好的中文跟一口很好的英文啦。对，那我教这2个小朋友才1个半月，OK。跟我的同学应该知道，我会做一些找一些故事啊，比较童话，不会太难的一些小故事，无论是讲或是带着大家看文章，一些文学的东西等等的。这2个小朋友是零基础，第一堂课我还在教他们拼音，到现今1个半月了，他们已经能够理解这些故事文章的80%了，在我还没有教的任何情况之下，他们自己读一次，他们自己就能懂80%了。这是为什么？来，我并没有什么特别的魔力，OK，就是哦，你会西班牙文，然后你们就突然会了，没有，并没有这种特殊的魔力，对吧？但是其实你按照我的方式，我这2个小朋友一点点文法都没有教啊，不要说一点点都没有，有教一些基本的一点点的动词变化，然后其他的我都是带他们怎么看句子，简单的造句，然后。啊，单字我会教他们怎么去背，怎么去记。他们也没有真的很硬背的那一种。他们其实，这2个小朋友就是一天只会复习30分钟到1个小时，不一定每，但是他们每天做，而他们不是硬背，他们就是把 OK，从今天到过去的内容看一次，就是看一次，念一次，就这样子而已。然后他们一个礼拜跟我上差不多会4堂课，就是一个礼拜4个小时。所以你去想，一个礼拜4个小时，你每天给自己30分钟的时间，你的西文可以进步到这个样子，而且是从零哦，并不是有基础的，是从零哦。所以其实不要再觉得啊多
西班牙文到底有多难，而是真的是教你的这个老师他到底有没有找到有效率的方法来教你。OK， 所以如果你有耐心看到这里的话，恭喜你，你应该会买我的体验课了。自己说好 ，OK。那这些是我教学的蛮特殊的、比较特殊的一些方式，我会比较以有趣、幽默的方式来教各位同学，不会让同学觉得很无聊，甚至有些同学也会啊，我们也会，我有一个固定教材是你们不用买的，我会发给你们的，但是有时候算上我自己就觉得。欸，好无聊，我们来上点别的好不好？我就开始上一些比较课外的东西。对对对对对，所以我是比较 freestyle 的一个老师。但是当然你要考这类这些，你不用担心，我一定会给你到你需要的程度，然后是你可以成长的那个程度的空间。OK， 所以不用担心说啊会不会太简单或是太乱，不会，你放心，我都会整理所有的资料的上课的东西都给你们。对，这是不用担心的。好，那么。如同我刚刚所前面所讲的，我是一个西班牙腔的老师，对，那应该说哦，老师，但是我未来想要去中南美怎么办？来，你不用担心，其实 Amazing Talker 上面的老师，我们都有些啦，并不是全部，有些我们都互相认识，我可以介绍你们一些老师 ，OK。但是同学们来，我先讲一件事情，我可以介绍给你们老师，但是请你们用对的方式来询问好吗？就像我遇到上个月我遇到一个新学生，他就在Amazing Talk 上面的讯息里面就直接敲我，他就问我说，诶，老师，你可以介绍我一位不错的西班牙文老师吗？我就心想啊，我不就西班牙老师吗？然后你来找我介绍别人，这好像不太对哦。你连我的体验课都没有上过，才两块钱美金，我永远没有涨过，才两块美金，你连上都没有上，你就叫我介绍，这不太对吧？对吧？他问的方式很奇怪吧？对吧？你其实对，你可以很明确的跟我说啊，老师，我想要去中南美洲，你能不能推荐一位中南美洲的老师给我 ？OK， 这没问题，我会推荐给你们的。相对当然你没有指明说特别一定要哪个国家的话，我基本上会推荐一位老师给你，除非你跟我说，哦，老师，我今天就是要去哪里，那我会想一想跟那个区域比较近的口音我会推荐给你们，像我现在认识像好比说尼加拉瓜的老师啊，巴拉圭的老师啦，或是乌拉圭的老师啦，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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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等的，然后是我真的觉得那些人是很不错的，也是很用心在教的，然后我跟你们说，你们挑老师真的真的要小心，我真的是看过太多太多太多了，而且我甚至都严重怀疑他们的学生怎么可以继续跟他们上课。这个我要说说 Amazing Talker， 我老实说 Amazing Talker 他没有任何的一个很谨慎的审核机制。 OK， 你会看到在 Amazing Talker 上面说，哦，我是什么什么什么教授，什么什么大学毕业的，什么什么哪里做什么的，履历都很漂亮很厉害。 OK， 但是来我跟你们说 80% 的内容都是假的。 OK， 因为 Amazing Talker 里面没有任何审核机制，我这样会不会被 Amazing Talker 怎么样 啊应该不会吧，好，反正他们应该没有耐心看到这么长，所以其实你们挑老师真的要小心，以及我觉得那些假资料我都觉得无所谓 ，whatever， 没有关系。每个人就是本来就去编排他们，可能认为会吸引到别人的方式嘛 ，OK。但是我会觉得你去上体验课的时候，真的要小心，他们的口音。但是这个对可能初学者或者是零基础的人，就可能比较抱歉了，可能你们可能会听不出来，对吧？就像我打个比方。我要学英文的话，假设说我要学英文的话，我不会去找一个日本籍的老师来学英文吧，对吧？或者是对，我或许会找一个日本人来学，但是我至少要知道这个日本人他是曾经在移民到英国的，或者是美国的，对吧？那我才会有觉得说啊，那他可能是英国口音或是美式口音。但是会有一件事情我觉得很奇妙，就是很多老师他明明有很重很重很重的中文腔，但是学生却不自觉，当然也不能怪学生，因为他们不知道什么样子才是 OK 的腔调， OK 的口语口说他们不知道的，那这也不能怪你们，所以我只能说
多上一些体验课其实不吃亏。然后你们真的要去听那个腔调，比方你今天学了4年5年的西班牙文，然后你哪一天有机会出国了，去跟当地人讲话的时候，当地人一听就知道你这是外国人。那你学这4、5年为什么？你学一个语言，你基本上就是想要尽量越接近母语人士越好，对吧？但是你选了一个老师，他却不是母语人士，然后有非常重的中文腔的时候，等于你有点浪费这个钱，对吧？我的想法是这样，所以真的你要去找一些，无论是西班牙腔或是中南美腔都可以，我觉得要很谨慎的去选择，不要让自己吃亏。OK，好，那大致上是这样子。那这集很久，如果你有耐心看到这里，那恭喜你。对，我觉得你在这一块会有长进很大的知识跟想法，而你知道怎么去谨慎的找老师跟挑老师了。对，那么如果真的有兴趣的话，也欢迎来上我的体验课，我绝对会给你们很大的惊喜跟很多你可能以往没有上过课的方式，但却又是很有效率的。OK，好，那这支影片我也放在 YouTube，那也分享给大家，这不算废片吧？我猜。OK，不管，反正就是我会放上去。OK，那我们大家下次见，然后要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哦。Adiós todos。